牙牙，快去给我把你攒了一个星期的袜子给洗了。等会我和你小姨要去商场，中午晚上记得把布丁喂饱。知道了知道了。我把布丁喂饱了，谁来喂饱我啊？高中才刚毕业，连亲妈都恨不得赶我走。对了，干脆提前搬出去住啊，找个离学校近点的房子，新技能 get。 临近地铁站，安静，合租。我靠，这都是些什么奇葩租客的要求啊？只限女性，要年轻漂亮，会打扮。啊，这条限男性，此价格成交条件为每周和我发生三次关系。第三条，需和本人兴趣相投，不打游戏，不吃辣。不吃辣，真是开了眼了。现在这些房主都是找小姐、找嫖客、找炮友啊，原来。两室一卫一厅 ，L 在校大学生，房屋整洁，寻求同租舍友。终于看到一个正经的，还是学长招租，果断就是他了。Nice 同学，你好，我叫苏雅，是你的学弟，也是你未来的舍友。我已经付了首月的房租，想问一下，最早什么时候能住进去？你好，星期天吧，你晚上来。后天就能过去啊？太爽了，太爽了！看看看，这个就是我没逼过的，放心啊。那我们就后天见。小布丁啊小布丁，爸爸后天就要去开展自己的人生了，你要好好照顾爷爷奶奶，想我也不许绝食啊。嗯啊。你好，你好，苏雅，请改掉你看到帅哥就脚软的陋习。那个，我是苏雅，打扰了。还正和照片上一样，蛮可爱的嘛，请进吧。啊，你在画画啊？哇，这墙上这幅画是你画的吗？你好厉害啊！哇，地上这些也是。别动，上午刚画的，还没干。不好意思啊。啊，你的抱枕是大白啊？别拍了，有粉尘。就像被人抱着一样，好幸福。我有毕业。我等下能用下你的洗衣机吗？你不要买太香的洗衣液，熏得慌。好的，你去忙你的吧，不用管我。对了，我等下做饭，一起吃吧。会做饭？哦，好啊。那我收拾一下就下楼买材料。你喜欢吃什么？米饭、面条、干的、稀的？好像不应该这么问啊。那个。Nice 啊，这些厨具我都能随便用吗？你这有个电饭煲，你的电饭煲能煮粥吗？你方便的话给我留点就好，太麻烦了，我等下自己去买也行。别啊，舍友之间互相照顾应该的嘛。你最近是不是胃口不太好？那我去买点青菜回来做一个。好的，谢谢。抱歉，我赶时间，晚些再回答你的问题。看他一脸委屈的，我是不是对他太凶了？多的话你可以列个清单。不好意思吵到你了。那我先洗衣服好了。我的洗衣机功能有点问题，得我教你怎么用，而且他特别吵。那这还真是麻烦呢。我还是先出门吧，一会儿见。不就是颜值高一点，会画画，而且画料也不错，
声音也挺酥人的嘛，有什么了不起啊？切，名字倒是挺洋气，人可一点都不友好。哎，这名字跟我的名字组合在一起，不就是奈斯牙牙乐儿童营养牙膏吗？嗯，不想这个了。苏雅，苏雅，几点了？你啊，买了吸尘器？手表啊，吸尘器是我刚跟隔壁借的。我看地上太多灰了。你不是有鼻炎吗？不能吸进去太多脏东西的。我就提过那么一嘴，他居然还记得，而且还特意跑去借吸尘器。那你吸吧。别闹得太晚，我明天还要早起。明天周六还有课啊？打工。哎，学长，你不要急嘛，我话还没有说完呢。在哪里啊？我也要打工，要不要顺路一起出门？我在学校西门旁边那家冰淇淋店，学长你应该知道吧？哦，不顺路。苏雅，我的衣服呢？什么衣服？那件黑色的背心，贴身的。啊，我看你扔在洗衣筐里，顺手就帮你洗了。那个不能机洗，会缩水。我，对不起，学长，学长我错了。这个傻瓜，怎么老是什么原则都没有？为什么呢？每次看到你都想逗你一下，其实你对我这么好我是知道的。就让我找个机会一并告诉你吧。听我说。喂，是我。我没有说过分的话。我知道一个老师应该对学生说什么，我仅仅是给他们提醒。既然这样，我明白你的意思了。可以，再见。怎么回事？哦，被炒了。被炒了？凭什么呀？你这绘画水平开画展都行啊，还搞不定一帮小屁孩了。因为家长投诉说我上课的时候对他们的宝贝灌输了暴力观念。嗨，我就说了几句他们要好好锻炼身体啊，现在天下不太平，壮实点以后才能端得起枪，才能不挨揍，所以为了养活自己。你们店里最近还要人吗？要，可缺人呢。就算不缺人，我也要把学长搞过去。怎么回事啊？该不会是日久生情了吧？可是一想到以后能够一起工作，我激动的连舌头都捋不直了。欢迎光临，您想要什么口味的？一共是30块，您拿好。你看那个苏雅老是弱不禁风的，每天也不知道是吃不饱饭还是怎么的。你老了，现在他这种文弱书生才招女孩子欢迎呢。哎，苏雅，那批货你去点一下。那不是应该你负责的吗？没看苏雅这忙吗？我叫她帮把手嘛，这都不行。可她现在没空帮你，我看你反倒是正闲着。这个白痴，之前在这里到底被欺负成什么样？他神经是有多大条，还能一天到晚这么开心？哎，忙完这一站，到休息室来一下。啊？哦。欢迎光临，你想要什么口味的？一共是30块，您拿好。
他们一直对你这样。啊？什么呀？别装傻，我忍了好几回了。那些店员当你是什么啊？对你呼来喝去的。明明趁你不在的时候，我也收拾过他们好几次了，居然还这么不收敛。上次洗手间下水道堵了，他们想喊你去修，被我顶回去了。不会吧，学长，你居然这么……我太感动了。他们也没有喜欢我了，就是我这人你知道的，天生热心，没办法。一直，这个家伙一点都不心疼自己，他们一直对你这样。也没有很经常啊，就偶尔而已。以后不用让自己这么累，学着恨一点，不然总受欺负，我可不想看你总受欺负。哦，是我的错觉吗？还是学长对我的态度越来越亲切了，居然还这么关心我。遵命。今天不和你一起回家了，有点事儿，下午请假。啊？约了人吗？女朋友。女朋友？你交了女朋友？一个月了。看他这么失落，我都编不下去了。我怎么没发现？一直。反应居然这么大，这个笨蛋。看来我没猜错呢，你和我果然有一样的心思。你最近工作这么勤劳，当然没空注意我了。胡扯！马上就是圣诞，一心想要给你准备惊喜，我才想玩命赚钱的。原来。一直都是我一厢情愿，真可惜。还不回来？想甜蜜到明天去吗？谁啊？那 nice 啊，学长，是你吗？学长，你是 nice？ 不对啊，女朋友呢？你真的是 nice？ 不对，你真的是 nice 啊？被我亲一下，脑子坏掉了。所以，你什么时候知道的？因为我也是，所以我知道。从你搬进来那天起。我对你就很有好感了，开朗、大方、温柔、体贴。你这个人好得那么离谱，我要是对你不产生点感情，简直就是没心没肺。和你在一起打工的时候，看你整天受人排挤，我其实难受得不得了。然后我就明白了，我对你的感情是那种的。你平时对我那么凶，我还以为我多努力都融化不了你这座冰山呢。哎，也不光是你努力啊，没和你说罢了。我知道你们店缺人，然后故意被炒的。那你还骗我？你说你有女朋友，还好了一个月了。哼，那是试探，而且没有失望，哪来的惊喜？整人整得这么过分，就没有人说你是个怪咖吗？没有，大家都尊称我是搞艺术的。苏雅，我喜欢你，之前一直没有说过谢谢，就让我以后用行动表示吧。这一定不是真的，我肯定马上就要在自己的床上痛苦地醒过来了。现在呢？醒来了吗？不要，现在让我回到现实，还不如一拳给我做成植物人。这么痴情，我不同意。啊？为什么呀？我要你
给我的反应。喂喂，你不要急嘛。学长不要急嘛，整天扑克脸还有点心冷淡呢，结果原来是一头野兽。喂喂，你不要急嘛。学长，怎么就是消停不了，默默符合还是把你拥进怀抱。全一期现代原创耽美萌短剧你不要急嘛，感谢您的收听。还说什么呢，就是喜欢你，喜欢你的语气，喜欢你霸道又贴心，喜欢你每次目光所及，温柔又宠溺，只对你多在意，只因为你才心机。小骗局你别生气，反正早晚指定你喜欢你。小脾气撒娇卖萌赌气，只要是你都可以，亲爱的我喜欢你。 Nice 男神你好，这里初季，首先呢祝你生日快乐，越来越高产，越来越男神啊！然后非常高兴这次能够作为策划参与你的深刻剧制作，可能中间也出了一些意外吧，但是还是顺产下来了。这里呢就非常感谢剧组的大家，也非常感谢曾经帮助过我的每一个人，没有你们就没有这部剧。那么在这里也和剧组的所有人一起把这部深刻剧送给你，当做一个小小的生日礼物，也祝你今后能够开开心心顺顺利利的，谢谢。这里是又萌又帅的唐青小萝莉，听唐青帅逼说啊，今天是 Nice 的生日歌会，首先呢要祝 Nice 生日快乐，其次呢希望你以后可以出更多棒棒的作品。哦对了，在歌会现场的小伙伴们赶紧去粉 Nice， 他要是再掉粉的话他就要揍我了。嗯嗯啊，对，严肃点，认真点。啊，今天我帅吗？祝 Nice 男神天天接亲，不用反应，越来越紧，粉丝抱持。我是编剧季瑶。Hello Nice， 祝你生日快乐，我是路明潇潇的红色，祝你永远是八色。 Nice 啊，我是严健，很高兴这次有机会可以参加你的生日季。在这里先祝你生日快乐，然后抛去一切的不开心和烦恼，要天天开心呢。Hello， 乃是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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是六七，然后在今天是你的生日嘛，然后可以希望在今天呢，你可以快快乐乐的，然后可以收到好多好多的祝福，好多好多的礼物，然后在接下来的这一年当中呢可以越来越好，然后出更多好的作品。总之生日快乐。 Hello， 我是 ED 翻唱阿海，祝 Nice 生日快乐，啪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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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句句听说你要过生日了，首先祝你生日快乐，生日快乐，生日快乐。然后呢就是在上海面基的时候，虽然时间很短，但是还是很快乐的嘛。下次去杭州的话会记得找你的哦，土豪记得请我吃饭，么么哒。我是小鱼，生日快乐。 Nice 你好，我是西风，很有幸可以参与到你的生日剧制作，在这里呢献上我的生日祝福，祝你生日快乐，也希望你以后能出更多更精致的作品来。最后再次祝福你开开心心过好每一天。Hello， 我是白沙，那么在这里祝我们亲爱的 Nice 男神生日快乐，天天开心，希望以后能推出更多更好听的作品，男神加油哦。哎呀，在这个非常 come baby， 非常 happy， 非常 oh yeah 的日子，祝 Nice 黑皮博士得涂油啊，
那个祝您天天开心，天天快乐。然后那个就是，每天都像过生日一样。然后年年有今日，岁岁有今朝，永远活的是你想要的那种快乐的状态。然后那个就是，这里是好小心。随便来两句儿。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。有点卡带，不好意思。祝你生日快乐 ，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dear nice, Happy birthday to you。说话。句句生日快乐，我是你的舍友啊，你有没有猜到我是谁？好了，祝你以后可以出更多更好的作品，然后希望你以后可以攻遍网配圈的所有小兽们。我们永远是你最坚强的后盾。好了，就这样，我是一年干巴的内。这里是上官佑，祝 Ness 生日快乐。这个是录给我们亲爱的 Ness 萨妈的啊，祝 Ness 萨妈生日快乐啊！我代表我们青龙帮啊，祝 Ness 萨妈生日快乐，天天快乐。录的有点简陋啊，不过青龙帮的话，咱们应该知道我是谁了吧？我代表青龙帮，对，作为帮主向你投出橄榄枝，看我清流之凝视。嘿，奶次，生日快乐！这里是绿野啊，然后听说你过生日了，然后那。就祝你在新的一年里呢，可以接到更多喜欢的广播剧，然后自己的技术又更上一层楼，么么哒。Hello， 娜子你好，我是这次生日剧《你不要急嘛》的导演严夏，在这儿呢，祝你生日快乐，也希望你以后每一天都开开心心、快快乐乐的。然后呢，希望你的每一个生日都有小伙伴的陪伴和祝福。Nice 你好，这里谈不远，祝你生日快乐，也希望以后可以多多合作，就这样，么么哒。不就是冷淡吗？女朋友能当饭吃吗？都同居那还说什么呢？就是喜欢你，喜欢你的语气，喜欢你霸道又贴心，喜欢你每次目光所及，温柔又宠溺。喜欢上太在意，只因为你才心机。小骗局你别生气，反正你就是我的，都怪我太心机，抢先一步攻略你，只要是你都可以，亲爱的我喜欢你。你在干嘛？不要生气嘛。我们去烧火锅吧，走啦走啦。只对你才在意，只因为你才心机，小骗局你别生气，反正已经吃定你，别怪我太心机，两个人多默契，只要是你都可以，亲爱的我喜欢你。你这混蛋，手快给我放开啊！